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哇，又是来了一个开心的这个星期五啊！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星期五的晚上啊，又可以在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的这个直播这里，和大家一起学习、一起成长、一起超越自己哦，对不对？那我相信啊，在线上的朋友们啊，在这个星期五的晚上啊，大家应该是已经放松，第二天不用上班，对吗？当然也有一些你们可能明天需要上班，但是没有关系，我非常的高兴能够在线上这里看到你哦。那我相信啊，在线上呢，有些啊，你们可能是第一次来参加这个直播，你们会好奇，你到底是谁啊？我没有看过你呢。那没有关系，我在这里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就是来自 YYC 的 Lester。我是今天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的这个元气主持人啊，所以今天呢，我就会在这里陪你一起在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里面学习哦，好不好？那平时啊，其实我每一次做这个直播的时候啊，我都非常的希望，就是能够和在荧幕上的你们，就是有一些互动，让我感受一下你们的存在，而并不只是我自己一个人哦。所以啊，在线上的朋友们，不管你是第一次进来的也好，还是已经看过了很多次了，在我们的留言下方给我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hello， 好不好？来，我们来打声招呼哦。如果你是第一次进来也好，不管你是看了很多次也好，只要你是在线上的，都给我一个 hello， 我们来打声招呼好吗？来感受一下彼此的存在哦。那在我们打声招呼的同时啊，我们也记得一定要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为什么呢？因为线上的朋友们，你们要记得，今天你只需要把这个视频、这个直播分享出去的话，再 tag 3位朋友，记得3位朋友，你就可以获得我们这一期的这个成功企业家的思考手册哦。所以线上的朋友们，再重复一次，今天你只需要把这个视频、这个直播分享出去，你就可以获得这一期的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的思考手册，是不是非常的棒呢？而且啊，也要呼吁啊，就是在线上的大家一定要把这个直播留守到最后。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我们将会有神秘好康要送给你，到底是什么来的呢？待会你就知道。所以记得一定要把这个直播留守到最后，也要把这个直播分享出去哦。来，让我们看看哦，就到底有谁在线上，好不好？哇 ACN is watching，Hello，Olivia，Hi，Hello Tom。哇，是的，如果你是刚刚进来的话呢，都可以在这里让我知道哦。你是在线上哦，好不好？让我们来打一声招呼。是的，来我们再看看还有谁在线上。哇，我现在看到大家Hello， 晚上好哦。好，是的，那其实啊，我相信啊，就是在线上的朋友们，你们一些可能就是和我一样，非常的喜欢看书，对吗？因为啊，Lester 我呢是非常的喜欢看书的，但是往往就是因为工作非常的繁忙，工作太忙的关系，所以都没有办法完成一本书。可能我要读完一本书都需要几个月的时间，对吗？所以啊，我也相信就是在线上的朋友们有一部分你们可能不习惯看书或者不喜欢看书，因为书本太厚太沉闷了，对不对？但是没关系，通常啊有研究显示，通常不爱看书的人呢，都非常的喜欢看电影，对吗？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这个是研究显示的。当然，我非常的喜欢看书，我也非常的喜欢看这个电影哦。所以在今天这个时候呢，就让我来看，我相信大家都非常好奇，到底什么是这个成功企业家的读书会啊？没关系，让我们来看看到底什么是成功企业家的读书会哦。今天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就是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呢，我们就是利用了一个这个 video book 的方式，就是让你以这个电影的方式啊，就是呈现给你看。为什么这么说呢？来，我们来看看哦。今天这个读书会啊，因为我刚才有说到的嘛，我们常常因为没有不够时间看书啊，常常因为工作啊、塞车啊，所以呢，今天我们就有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我们利用了这个创新的方式哦，所以呢，就让你以这个电影的方式去看书，你就可以非常容易的吸收，而且你随时随地都可以看。为什么这么说呢？就你想想看，你在塞车的时候坐着慢慢塞，但是你一边听着书，是不是非常的棒呢？可以在上班的途中啊，都吸收的知识。或者是你今天去跑步的时候，你在睡觉之前啊，你都可以就是听我们的书，是不是很好呢？而且啊，就是在线上的这个朋友们啊，我相信呢，你们有一些啊，都是可能是自己做生意的，有一些是企业的老板，对不对？
那今天呢，我想问一问，就是在线上的大家，今天你的公司、你的团队，你是否有一支自信满满、充满自信，而且干劲又十足的这个团队呢？因为啊，在这个疫情的情况下，我们有非常多这个中小型的企业啊，都遇到这个艰难的这个挑战。所以今天在遇到这个艰难的时期，我们是否有一个团队是和我们同舟共济，是我们上下一条心，一起去度过这个难关的呢？如果你有的话，恭喜你，真的是太棒了。如果你没有的话，也没关系。今天不管你有还是没有这样的团队都好，也一定要把我们今天的这一本书，也就是这就是你的船这一本书看完。为什么呢？因为这就是你的船这一本书啊，它主要的是讲说一个领导者在团队里面到底要怎么去领导呢？里面总共有10大技巧，而今天呢，也非常的高兴，我们来到了这个完结篇哦。所以大家是不是已经非常的期待，到底什么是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呢？好，来事不宜迟，让我们进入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看看我们的 video book 究竟是怎么样的。21世纪，管理人员的角色已经开始转变，如何从8号司令转而成为人才培养者？而领导的工作就是尽可能汇集各种人才，组合成最好的工作团队，也就是 Super Team。表现杰出的人呢，不在于他有多聪明，而是在于是否能够协同整个团队合作。你有没有办法带领一群人，他们彼此配合，这才真的叫了不起。管理人员要懂得一句话的真谛：水涨船高。我们在同一条船上，如果不互相扶持，就会陷入危险，无一幸免。这是你的船，你该对它负起责任。我们都是命运共同体，这才是同舟共济最重要的精神。各位伙伴，大家好，欢迎各位伙伴参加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我是傅嘉义老师，在网络上跟你一起来做智慧的交流与学习。今天要谈的这一本书跟当兵有关系，叫做《这是你的船》。作者呢也是一位海军的舰长，高阶的军官，叫做麦克·艾伯纳肖夫。接任舰长之后呢，透过一系列的改革，短短20个月，就把一艘本来混乱不堪、绩效非常差的军舰彻底的改变。这位作者也是这位舰长如何做到？这本书我们细说分明。10大技巧当中的第7个技巧叫做超脱成规。这个技巧当中呢，有3个部分要跟大家分享哈。第一个部分是2个非常重要标题的结合，就是把精神集中在优先的事情上面，并且在竞争当中保持领先。每天我们都已经习惯而无意识地操作着我们的某些工作，而到底有没有效率，甚至能有更好的效率，我们已经不清楚了。事情有轻重缓急，如何才能达到高效？是否也值得我们静下来，邀请所有的主管将自己团队每天的工作流程记录下来，然后自己把这个流程写成一个简单的流程图，然后可以的话给大家一个条件，效率2个字，加入效率下去思考，思考完之后再依照优先顺序重新排列。这个模式或许会找到更有效率的做事方式。第2段要分享的是超脱成规，你必须不要跟政策对抗，反而要懂得变通微调。根据美国海军规定，当军舰停靠在海外外港的时候，内港当然就是这个阿兵哥可以轮休哈。如果停靠在外港，水兵必须待在船上，不能上岸。这个规定其实非常的矛盾哈，因为当军舰到达某些美丽的地方，比如欧洲啦、日本啦、泰国啦，水兵都自然而然想要上岸去看一看。这些海军招募新兵的广告里面，也跟所有的阿兵哥讲，只要加入海军就可以实际去看到这个整个完整的世界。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管理者的矛盾在这样看得到吃不到的情形下，怎么有效的利用在船上这段时间被限制嘛，无法下船，
有一位非常聪明的舰队司令，就设计了一套海军水面作战专业水兵计划。这个计划称为 ESWS 计划。那这是一整套的完整学习系统，除了提供水兵熟悉本身自己负责的专业以外，也能学习到舰上其他的作业程序。我们就以一般一个公司来讲好了，一个销售人员，他兼具学习财务管理、学习行销通路、学习产品开发、学习人力资源，就等于把公司整体的架构的组织全部都学习了。呼吁每一个企业家一定要带领你的团队，尤其是你的主管，一起去听我们这一本非常棒的书。我们很多人都想是 Navy SEAL， 他们都是非常命令的方法，我也想到，一定是一讲 discipline 还是什么的。但是通过老师的讲解过后，我才真正了解，原来做 Navy 这样子的 Army 这样子的一个不一样的 profession， 也是在跑着就是比较人性，比较是团队化、人性化的管理模式。所以当世界在改变，人在改变，我们做企业的也是要跟着脚步去改。就好像刚才老师一开始的时候说的，这一本书其实是每一个主管应该买给他们新委任的那些主任也好，什么也好的一本入门槛的书。我觉得如果单靠你自己看那一本书，其实你的领会可能没有那么大，因为老师是集合了很多的思考手册，让我们从不同的角度去想。哇，大家看完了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就是你的传授这一本书啊，大家觉得怎么样？是不是非常的棒呢？尤其是在这个领导方面，他所说到的这些技巧啊，都是非常棒的。大家有没有这样子觉得呢？是的，刚刚你所看到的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或许你会觉得，为什么这么短呢？这么短就没有了吗？并不是哦。而且啊，我们这个这就是你的传这一本书啊，并没有这么短，因为你刚刚看到的呢，那只是一个精华的片段哦。所以如果你想要看完整版的话呢，都可以到我们这个读书会的一个网站 www.booksuccess.yyc.my， 你可以在我们这个直播的这个上方这边找到这个网址，又或者是你可以在我们这个 comment box 或者是这个 caption 那里都可以找这个网址。所以啊，就好像我刚刚所说的。今天企业家老板们，如果今天不管你的团队是非常的充满干劲，还是你还没有拥有这样的团队，你都一定要看完这一本书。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啊，领导在一家企业方面，在我们的生活方面都是非常重要的。如何让别人能够信服你？因为今天你做一个领导者，要怎么带你的团队是非常的重要的。所以记得一定要到我们读书会的网站去观看我们这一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就是你的船。当然了，也不忘了再一次的提醒大家，今天你一定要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为什么呢？因为今天你只要分享这个直播出去啊，你就可以获得再 tag 3位朋友，你就可以获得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的这个思考手册，免费的哦。而且也一定要留守到我们直播的最后，还没有结束哦，大家不要那么快走先哦，一定要留到最后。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啊，你只要留守这个直播到最后，我们将会有好康要送给你。到底是什么呢？待会你就知道哦。那大家有没有看到啊？刚刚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就是你的船，只是其中的一本书。或许你会好奇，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就只有这么一本书吗？并不是哦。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拥有12本精选出来对企业最有用的书。为什么这么说呢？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些书啊，当中有包括我们刚刚说的这就是你的船，领导力。我们有这个李嘉诚，香港首富李嘉诚这本书，他教我们在做生意的时候，我们必须先学会做人。好像我们乔布斯的这一本书，我们巴菲特如何看上你这一本书，包括 7-Eleven 这一本书，他都教我们各方面的这一些知识。还有即兴演讲这一本书啊，他就教我们，我们如何把事情沟通清楚，我们如何的去表达我们应该要表达的东西。所以我们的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这精选的12本书都包括了企业最需要这些能力，大家说是不是很棒呢？而且啊，大家有看到吗？刚刚为我们导读的这3位导师啊，其中一位就是我们中国100强的这个傅老师啊，哇！我跟你说，傅老师他真的是非常的厉害。你想想看，中国有多少的培训师呢？这个企业培训师是不是成千上万，非常的多呢？
而傅老师啊，傅家义博士，还有中国可是中国100强啊，100名以内啊，是不是太棒了？今天如果有一个100强，中国100强以内的这个企业培训师来为你做培训，来讲述给你听，你说是不是非常的棒呢？而且今天啊，第2位导读的老师就是我们 YYC 的这个 CEO 达丁信，而达丁信啊，他在10年前的时候啊，他从我们 YYC 一个50人的这个公司，在他的带领下，到今天有接近800多位的员工的公司，而且业绩成长了4000多%，在去年的时候啊，还获得新加坡 OCBC Bank 银行的这个投资，成为了我们的战略伙伴。所以今天啊，是不是非常的棒呢？我们还有达丁信为我们导读啊。而且你再看看我们第3位的，就是我们罗一薇小姐啊。罗一薇小姐，大家都知道中国报对吧？中国报它就是大马这个中文流量最高的这个中文新闻网站啊，这个报章啊，是不是非常的棒呢？而且我们罗一薇小姐，她是我们这一个中国报的执行总编，加上她也是我们这个数码营运的这个总监啦。所以今天呢，她在这个读书会里面，她会以这个媒体主管的角度，去为大家带来她在这个书中所领悟到的这些主管的智慧。是不是非常的棒呢？所以线上的朋友，你们有福了。而今天呢，更加重要的是，在这3位导师啊，他们在这个生意、这企业的这个市场上哦，已经接近超过20年的这个经验了。所以今天你想想看，你在书中，你不单单只是可以获得这个书中的知识，你还可以获得他们3位导师哦，在这20年以来的这些经验，这些更加的难能可贵。那说对吗？而且啊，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有没有看到我刚刚一直在重复，叫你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再推3位朋友，你就可以获得的这个企业思考手册。或许会在想，到底是什么来的呢？这个成功企业家思考手册，它就是一个工具啊，让我们去反思，我们今天到底有什么做得好，到底什么做得不好。而且我们可以把这个书中的知识啊，我们不只是听进去脑袋里面，我们还可以做得出来，让你的员工，让你的团队，甚至让你自己本身在你这个企业上，你的这个公司，你的生活上都可以运用得出来。所以今天呢，再一次的和大家分享，再次和大家说，你只需要 tag 3位朋友，再把这个视频、这个直播分享出去，你就可以获得这一期的成功企业家的思考手册哦，好不好？那今天大家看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呀，我说了这么多，是不是很贵呢？并不是哦，一天只需要1令吉。大家想想看，平时我们去买书的话，一个实体书大约多少钱？因为好的书接近马币50令吉到100令吉，那今天如果你有12本书的话，是不是接近1200令吉呢？可是在今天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你只需要一天1令吉而已啊，也就是1年365令吉，哇，是不是超值呢？你说一天1令吉你可以拿来做什么？一天1令吉，我们填不饱我们的肚子；一天1令吉，我们也买不了一个馒头，我们也吃不了一餐饭。但是今天一天1令吉，我们就可以拿来投资我们自己的脑袋。大家说过分吗？过分啊，简直过分到不得了啊！只需要一天1令吉，我们今天就可以投资在我们自己的脑袋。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头脑啊，就是我们企业家最强的这个武器。大家说对吗？如果你也认同的话，头脑是企业家最强的武器的话，可以在留言下方给我3个1，好不好？如果你也认同啊，就是我们头脑是我们企业家最强大的武器，就在 comment box 那里给我3个1哦，好不好？所以啊，今天你看，我们一天只需要1令吉，你就可以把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带回家，是不是非常的棒呢？那大家还记得吗？除此之外啊，我刚刚和你说的，你一定要把这个直播留守到最后，因为今天你把直播留守到最后的话呢，你就可以获得我们今天这个神秘的好康。那它到底是什么来的呢？我现在就要揭晓给你知道。那在我揭晓之前呢，为什么我们会有这个神秘好康啊？因为其实呢，在这一个我们说行动管制令的期间，因为这个新冠病毒的关系啊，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企业、中小型企业，他们都面对到这些现金流的问题啊，业绩下降啊，他们都面对种种的困难，所以导致呢，他们都在一个水深火热的这个情况当中。到现在呢，这个回复式的这个行动管制令 RMCO 的时机啊，我也相信呢，有大部分的企业呢，已经开始慢慢的回升你们这个业绩。但是啊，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各位企业家，在这个新冠病毒之后啊，其实还在当中哦。我们的趋势其实已经改变，
人们的习惯也在随着慢慢的改变。那今天我们要如何的在这个趋势当中在做创新呢？我们如何去看懂这个趋势呢？今天呢，我就要送你这样，大家看到吗？就是我们这一个大定性的10大业绩飙升的这个线上研讨会。今天我们为你带来的这个好康就是我们这个最新企业引擎迎战的左右手。为什么这么说呢？就好像我刚刚说的，这个企业兵书的配套真的是可以让你的企业 turbo charge 起来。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就好像我们这个大定性的这一个10大业绩飙升战略这个线上研讨会它就能够让你看懂现在的趋势到底是怎么样，同时间也让你知道怎么去做出创新的产品。为什么我们会这么说呢？因为我们 YYC 在 MCO 的期间我们就通过了3样的这个创新的产品就达到了这个7位数，也就是100万的业绩，而且全部都是现金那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都在这个研讨会当中都会教到你。而这个研讨会里面呢，顾名思义就是有10大战略，让你明白现在的趋势，除了看懂，还让你知道如何创新，还让你知道你的营运成本如何的去有效的控制调整，还可以让你的这个销售业绩回升。同时间也保证你就是能够学习到如何保证你自己有一个充足的现金流。那在这个不管是在艰难的时期的时候，你都可以让你的企业继续的生存下去好不好？那今天这个企业兵书的配套就像我们说的，学习并不只是1-2天的事情，对吗？所以我们学习是终身的事情，我们是一直在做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除了不只是上1天的这个线上研讨会，我们还需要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让你在1年里面一直的学习，让你随时随地的看，一直补充你自己的知识。他说是不是非常的好呢？那今天我们这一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以及我们这个线上研讨会其实是总价值1053令吉，总价值。但是今天你只需要多少钱呢？你只需要398令吉，你就可以把这个1053令吉的2个东西带回家。你想想看今天你不只是可以学习到对你企业最棒的这10个战略，而且你还可以获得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我们有3位导师为你导读，有12本对企业最有用的书，还有企业家思考手册。那今天只需要398令吉，是不是非常的棒呢？那事不宜迟我相信大家一定迫不及待的想说，到底要怎么购买？非常的简单，你可以就是扫描在我们这个直播上方的这个 QR code， 又或者是你可以在我们的 comment box 或者是 caption 那里，我们有一个网址 www.booksuccess.yyc.my 你可以点击进去那里购买我们这个礼盒，而且那是有条件今天你想要获得这一个配套的话，你一定要在时限里面才有这个配套好不好？那时限呢？我们现在开始计时15分钟。那在这15分钟里面如果你有什么样的问题的话，你都可以发问就是说你可能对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并不明白的这个问题，或者是你对这个线上研讨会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你都可以发问我都一一解答你们的问题，好不好？那大家记得要如何的购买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个企业兵书的这个配套呢？价值398令吉，非常的简单，你只需要扫描我们的2维码。或者是点击我们的 comment box， 又或者我们 caption 那里点击我们的网址，你就可以购买我们这个企业兵书的配套，好不好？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也记得可以在这个 comment box 那里 ，OK， 在这里都可以好，来，我们15分钟计时开始来，好，现在我们来看看大家有什么样的问题，好不好 ？Hello， 伊琳说 Hello Lester， Wendy 说Wendy 有 tag 了3位朋友是的，今天大家你记得一定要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因为你今天把视频分享出去之后呢，再 tag 3位朋友，你就可以获得这个企业家思考手册了，好不好？来，再看一下，还有什么的问题呢？以令上他也有 tag 朋友沈丽说 Hi Hello 大家，如果你有什么样的问题大家记得你都一定可以的，就是发问那我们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好，他说我看到很多人都有 tag 朋友非常棒tag 4个人的七岁说对，非常棒，七岁你 tag 了4个人，太棒了，好，继续 tag 好不好？你就可以获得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的这个思考手册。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呢，很快就会联络你就是把这个企业家思考手册把它发给你。
Hello， 大家好。YK6说管理层最重要，是啊，管理层真的非常重要。为什么这么说呢？今天一家公司啊，一家企业，线上的朋友们，你们认同吗？今天如果你要你的企业进步，让它成长的话，今天不单单只是我们领导者，我们领导层去要求我们的员工去进步，而是要领导者、管理层、老板和我们的员工一起的进步，对不对？所以今天你一定要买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并不单单只是让你一个人看而已，而是可以让你的员工一起看，你可以和他一起看这一个书。这样的话呢，大家就可以一起学习，一起进步，是不是非常的棒呢？那或许可能你们有一些疑问，为什么我们要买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呢？等一下我看到Upay说398令吉好像很值得，不是很值得，是简直太过分了，是非常的值得，你知道吗？今天一个原价688令吉的，还有一个365令吉的，总价值1053令吉的东西，今天你只需要用398令吉，你就可以购买了，是不是非常超级值得？简直是太过分了，你知道吗？那要怎么购买呢？非常的简单哦。再一次提醒大家，你可以扫描我们直播上方的这个2维码，又或者是你可以点击我们这一个 caption 那里可以就是点击我们这个网址，那么你就可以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个企业兵书这个配套啊。那么这个配套呢，记得一定要在实现之前购买哦，因为实现之后呢，我们将不再会有这个配套，好不好？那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来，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都是可以问哦。我手机设定有问题，界面无法操作，是什么问题呢？可能你可以再尝试一下，或者你可以用这个电脑操作一下哦。李才燕说，读书会里的书是可以一直看的吗？是的，读书会里的书是可以一直看，重复看，你要看多少次都可以啊。就是你今天不管它除了可以重复看之外，你随时随地都可以看啊。你想要跑步的时候你想要睡觉之前塞车的时候看，任何时候都可以看，而且你还可以在开早会的时候和你团队一起看呢，大家一起学习，是不是非常的棒呢？嗨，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来看看哦。大家还有什么？看看哪一个界面呢？来让我们看看有哪一个问题啊？是的，或许你们会很好奇，为什么我要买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呢？为什么呢？我家里也有自己是实体书为什么我不可以自己看书呢？今天我就要问大家一些问题了，线上的企业家老板们，或者是线上的朋友们，你们有没有遇到以下的问题呢？首先今天我们读一本书，或者是你在读一本书的时候，是不是最少都需要10个小时或以上？或者是好像我一样，有时候看一本书，因为工作太繁忙的关系甚至几个月才读完一本书你是否是这样呢？第二，你是否读完一本书之后真的有让你反思呢？而这一本书是否真的是适合你，而且有给到你答案，让你去进步呢？还是我们看了就算呢？而且第三，我们一年真的有读完12本书吗？如果是实体书的话，真的读得完了吗？我相信你们有些人一定读得完，但是就也有很大部分的人读不完那么如果你读得完的话，非常的恭喜你；那么读不完的话也没有关系。那今天第4题今天你读的书是否呢能够让你和你的团队可以同舟共济？那一个知识，它所带出来这个书中知识的力量，是否可以让你的业绩增加，从进步变从小到大？是吗？还是说你的原来发现我的企业这里有近视眼，怎么我一直近视眼呢？就是我们看的，我们目光稍微的比较短浅，我们只看到前面，我们并没有办法看到更加的长远，那就叫做近视眼。所以今天这4道问题，老板们、企业家们、线上的朋友们，如果你都有遇到这样的问题，对了，一定要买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一定要买它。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就是可以解决这以上4个问题的一个方法。看今天我们用 video book 的方式呈现给你看，是不是非常的快速，非常的节省时间？我们还有这个导读老师，3位导读老师，我们有傅家一博士，我们有 Dustin Shin， 我们有这个罗一薇小姐，他们都在这个商业界都超过20年的经验，他们把书中的精华并不是一页页的翻来读给你听而已而是把书中的这个精华浓缩之后，再把它呈现给你。你说是不是非常的棒呢？这你就节省时间，又不怕读错书，这些都是对企业最有用的书。
你说是不是非常的棒呢？而且我们还送你这一个企业家思考手册，让你不止学到、做到，还可以听到，还可以做得到啊！不止学到、看到哦，还可以做得到，但是说非常的棒呢。让你可以去反思，我这有哪里做的不好，哪里做的，哪里可以更加的进步，是不是很棒呢？所以企业家老板们，今天啊，你想一个非常好的团队，或者让你的企业继续的进步的话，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一定要买它。真的一定要买它。就像我说的这4个问题，我们读书真的那么快吗？还是几个月才可以完成？还是我们读一本书，它真的有完完全全吸收在我们脑袋里，然后就是能够有让我们反思，让我们去进步吗？我们一年读得完12本书吗？而这些书啊，是否真的能够让我和我的团队、我的企业去进步，一起同舟共济？哪怕在这个艰难的时刻啊，都可以一起的这个共患难，是否是这样呢？记得，如果不管你是有还是没有，都一定要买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哦，好不好？那到底要怎么购买呢？非常的简单啊，你只需要呢，就是点击我们这个网址，再就是扫描我们这个2维码，你就可以获得，就可以去购买我们这个企业兵书的配套。我们这个配套啊，不只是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啊，因为所谓嘛。名师开路，兵书带路，是不是？我们今天的名师开路，我们就有这个大定训的这个10大战略研讨会啊，就他送给你，他教你怎么去让你的企业在这个新的趋势之下，让你的公司继续的成长哦。而在我们名师开路之后，我们需要兵书带路，我们就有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去为我们开路啊。去我们带路，因为在我们学习是一直重复下去，一直每一天不断的学习，并不只是一天的事情学习。所以今天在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里面啊，不止让你一整年可以无间断的学习，再加上今天我们这个10大战略研讨会，有大电讯教你耶，是非常的棒。原本需要1053令吉的东西，今天只需要多少钱？398令吉，所以不要等了，千万不要等，马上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哦，好不好？那我们现在啊就已经是倒数最后7分钟了，好不好？赶快的购买。来，我们再看看大家有什么的问题哦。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在这里发问我们哦。哇，徐宇说 hello， 嗨 hello， 大家好。来，大家有什么问题吗？有什么问题都可以看哦，好不好？啊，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发问啊。或者说，如果你是按不到网址的话，网址有一些问题的话，你都可以拨打我们这个热线哦，也就是0193686868，我们的工作人员呢就协助你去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啦，好不好？那或许啊，就是线上的朋友们，你也会在想说，我可以下一次买啊，我不需要这一次买啊，对不对？我可以下一次买啊，为什么我要这一次买呢？但是我在这里很想要和大家分享一下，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啊？我们在上个月所推出的这一本 7-Eleven 的这一本书，来我给大家看看哦，就是这个零售战略哦，看到吗？这一个 7-Eleven 的这一本书，零售的哲学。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在这一本书里面啊，我们 7-Eleven 的这个创办人铃木敏文他说啊，一家好的公司。他好的习惯，他为什么能够成长呢？因为就是他的团队有好的习惯，而且呢，好的习惯并不是一天就可以培养出来的，好的习惯，而是日积月累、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培养出来的。所以今天啊，老板，为什么你会看到在市场上有非常多的这个中小型企业，他们会面对到停滞不前、stagnant 的状态呢？就是因为啊，团队啊，又或者是管理层啊，老板经常说啊，明天先，下一次先，下一次都可以啊，对不对？但是啊，在今天啊，大家一定要记得，今天你就是明天又明天，明天就变明年，永远都没有那个明天啊，对不对？所以现在就是最好的时刻，好的习惯一定要从现在开始培养起来哦。好不好？所以记得一定要购买我们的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而且在购买的时候，也答应我一件事情：在你今天购买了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之后，下个星期一当你回到公司的时候，和你的团队一起开早会，就拿半个小时或者10分钟的时间啊，和大家一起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相信我，大家在听了之后啊 ，Monday 一点都不 blue。好不好？在星期一的时候啊，大家能量一定满满。开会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大家更加有效率。在这里啊，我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 YYC 是怎么样的。它一开始我们推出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的时候啊，
我们的团队呢，我们的老板哦，就和我们说，哎，我们首先一定要以身作则嘛，要培养这个习惯。所以我们就先从3个人的团队开始，每一天早上10点钟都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在听了10分钟之后啊，我们就会把里面所学到的重点把它写下来，再互相分享，一个人分享2分钟，哎，是不是非常的棒呢？那么过了几个月之后啊，从原本就3个人一起听书，到今天我们是整个部门大概30多40个人啊，每天早上10点钟一起听书。说哇，这个是不是非常的棒呢？你看那个传染力，那个影响力是有多大？其实你想想看，我们并不需要一开始就很大，很多人一起听，因为习惯是从小做到大，小培养到大。日复一日，年复一年，所以你看，今天我们从原本3个人的团队培养了这个习惯，一直到今天整个部门30多40个人啊，对，成长了10多倍啊！这个习惯，这影响力是不是非常的大呢？所以企业家老板们记得一定要在实现，现在只剩下3分钟了。我们现在这个企业兵书的这个配套啊，记得一定要马上购买哦，好不好？因为啊，今天你为什么一定要今天购买呢？因为今天啊，所谓名师开路。那个名师开路，这个兵书带路嘛，对不对？那今天你想想看，今天我们达丁逊他这一个线上研讨会，他教你如何在这个市场上让你的企业更加成长。它里面包含了10大战略，都 cover 了，就是包含了我们在这个业绩啊，我们的营运成本啊，我们这个成本，还有我们这个利润方面，都包括在里面了。包括我们这个趋势，我们要怎么去看懂它？我们如何去做这个创新的产品？在这里啊，达丁逊我们的 CEO 他都一一的教你。这堂课啊，总价值688令吉啊，而且啊，现在呢，再配合出我们这个企业兵书的配套啊，再加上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原本需要1053令吉啊，但是今天呢，你只需要多少钱？398令吉啊，所以赶快购买，一定要买它。今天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是一直学习的，我们学习并不只是1天的事情，所以记得一定要一直学习。一定要购买它！记得现在我们剩下2分钟半了，大家赶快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哦。至于要怎么购买呢？再一次提醒大家哦，你可以去到我们这个2维码这里啊，就是这里哦，就是可以扫描我们2维码这里去啊，购买我们这个读书会。你也可以呢，在我们的 caption 这里，又或者是我们 comment box 留言下方哦，就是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好不好？来，再让我看看哦，大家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呢？博弈说这是什么啊？博弈啊，这就是我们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啦。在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里面呢，我们总共有12本对企业家最有用的书，而且啊，我们是精选出来啊。这样精选呢，到底是谁选的呢？是由我们3位导师，傅嘉一博士、达丁逊，还有我们中国报的这个罗一薇小姐，他们所精选出来的书，而且我们还附送你成功企业家这个思考手册。让你不只是学到、听到、看到，还做得到。而且今天呢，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只需要1天1令吉而已啊，是不是非常的值得呢？最后1分钟了，赶快购买哦！真的，最后1分钟了，赶快购买！今天你看我们这企业兵书的配套，原本说我们这成功企业家读书会1天只需要1令吉，但是你算算看，在这个配套里面，基本上你们1天只需要2毛钱啊，20多这个 cent， 我们就可以参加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最后30秒，所以赶快购买哦！好，来阿红也有问哦，请问如何购买？总共多少期？来，我们总共呢，平均每本书都有4集哦，我们总共有12本书，所以我们1个礼拜推出1集，所以赶快在最后的实现了大概10多秒的时间，赶快购买哦！好不好？记得一定要购买，怎么购买呢？扫描我们的2维码，或者是去我们的 caption 那里，就是马上购买。9、8、7、6、1了哦！好，来倒数结束了，好不好？Time's out！ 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这个企业兵书啊，这个配套完毕，好不好？那今天呢，再一次的感谢，就是大家在这个星期5的晚上，在这一直陪着我，和大家一起学习，一起共同的成长，一起超越自己，真的非常的高兴哦。那同时间呢，也恭喜刚刚有购买了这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的朋友们。我们卖出了多少套啊？我们卖出了多少套？
我们其实刚刚已经卖出8套诶，所以真的是恭喜刚刚所有这8位就是购买我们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真的恭喜你们，因为你们踏出了成功的第一步。所以呢，再次恭喜大家，今天你不只是把这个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买给你自己，你也可以送给别人，你的同事，送给谁都可以，而且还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礼物。所以再一次的感谢大家，今天我们的成功企业家读书会也来到了尾声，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相信你可以勇敢的